我们现在要去吃晚餐，要去吃一间叫做 Il Casale， 反正就是一间不知道在吃什么的餐厅。对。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所以这个是意大利菜，然后我也要点这个 Bolognese， 然后这里还有一些 cocktail， 看起来都还不错，但是我想要试这个 Italian iced tea。然后我们现在坐在 patio。觉得我的新耳环看起来很不错，非常的 bling bling， 喜欢。这个是面包加橄榄油。是我的 Italian ice。它喝起来很像。它喝起来很像雀巢柠檬红茶，然后有一点泡泡，然后有一点酒味，有一点那种就是雀巢柠檬红茶加上那个 ginger ale 的味道。这个是我的 Bolognese， 这个没有，然后还有 Octopus。吃完了，然后要拿这个去车上放，然后我们要等一下要去吃冰淇淋。我们要去吃的就是这一间冰淇淋，听说是一间非常好吃的冰淇淋店，就是在 Yelp 上面的 ratings 就很高。我们现在要去 Lexington Green 吃冰淇淋，因为要有 social distance， 所以不可以坐在里面吃，所以我们就要去找一个大草坪，然后大家坐在大草坪上面吃。好黑哦，都看不到我了。这是我的冰淇淋。我们要回家了。我们今天来海边玩。没错啦，海边还是要戴口罩。然后今天终于比较不热了，今天只有20度，所以要穿外套。后面这个是人工挖出来的，然后里面有鱼，因为海鸥就会把鱼叼到里面去。海边到了，然后这个不是沙滩的海边，是石头的海边。这里有一只长得像杨妹妹的狗狗。偷偷的把口罩拿掉一声，好漂亮哦！然后今天应该是我在美国最后一次出来玩了，因为我是星期一的飞机，然后明天要整理行李，我的行李都还没有整理，对，所以今天回去以后就要好好的开始整理行李了，然后星期一我就要回台湾了。我们现在来了另外一边，旁边这里就是别人的家里，就是有钱人的家里，然后这边就是海边。
到这一间是一间很有名的糖果店，那里有在做糖果，然后好多人在排队。我们要回家了。来吃晚餐，今天晚上要来吃中式料理。这一间它叫 Mandarin， 但是它其实真正的名字叫做龙腾阁。我回到家了，然后这个礼拜的影片就是片段可能会非常的琐碎，因为我就是只是想要记录一下我最后一个礼拜在美国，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那就这样咯，